都说世上只有妈妈好，可是爸爸的爱也是无可替代。随着文章主演的小爸爸的热映，近日网上也展开了一场别开生面的炫富大赛。一张卷满历史尘埃的老照片，毫无 PS 痕迹。这少年当时十一二岁，目光炯炯，英姿勃发，他就是刘诺一和刘妮娜的爹地。影帝刘烨、男神金城武、妹花郭碧婷都争相晒出了自己家的帅爸爸。看着那一张张颇具年代感的黑白老照片，让我们不禁感叹，在那个没有整容、没有 PS 的年代，我们的老爸依旧可以这么帅，真是帅爸在民间啊！等等等等，孙俪晒出的这位又是谁？没错了，看这五官不像孙俪啊，原来这是宝贝儿子等等的老爸邓超。在9月6号晚，引发这项热潮的小爸爸主演文章也在微博上炫耀了一下自己的老爸。我也炫耀一下，这是我的英雄。照片中的文爸爸虽然发型老派，眼睛不大，但怀抱文章露出的慈爱表情还是获得了不少赞美声。但在围观照片的人群中，有一个人却被其他的景色给吸引了过去，那就是文章的老婆马伊琍。陆小X的耶。当然，马伊琍这看似调侃的语句，也让不少网友直言，这是两人晒恩爱的节奏吗？